那谢谢。不会，哎，哎，谢谢你今天陪我到这么晚呢。怎么会？我也玩得很开心哎。那就好。下次如果有这样的聚会，可以再约我啊。找你？真的吗？嗯。那我下次就直接约你哦。晚安。好，晚安。让我做你的太阳，希望你得到希望，为你心房那扇窗洒下一些阳光。你受了一点伤，至少。